很多观众跟我说，把 Jeff 的收音机的音乐关掉，Jeff 就会很生气，把你杀掉。哎、，Hello Jeff。现在不看起来这么好，他怎么会把我杀掉 ？OK， 我们要实验精神。虽然音乐很好听，我还是得把你的音乐关掉。Sorry, Jeff。Oh my god， 这真的有用吗？不会吧！Jeff 会杀人 ？OK， 这其实是个 YouTube 影片，一个叫做 Jack Doors 的人做出来的。之所以会看起来这么真实，是因为他使用程式码脚本去修改游戏才做出来的。像是有一个你碰骷髅，他就把你杀死的，也是他做出来的。对，52关很安全啦，不用害怕，谜团破解 ，Let's go。